1956年，武汉江面6级大风，63岁毛主席却和执意横渡长江。正值“15”计划关键期，武汉江面巨浪翻涌，暗流密布。63岁的毛主席不顾劝阻，决意渡江。罗瑞卿急调20名运动员陪游，10艘救生船全程护航，众人捏紧了汗，他却泰然自若，在浊浪中时而仰泳，时而侧游，还穿过在建长江大桥桥墩，历时2小时04分游完全程。事后，他挥笔写下“不管风吹浪打，胜似闲庭信步”的豪迈词句。